都没有人在家啊、哦。妈，妈呀！哎，大家你在家，帮我拿行李。怎么买那么多东西？哎呀，哦，好喘哦。妈，你包上来啊？我买红虾给啊。哎，妈回来。哦，这个好吃的哦，三包250，我厉害不？这个比较好吃。啊，比赛拿个菜，这个好吃。哦，我喜欢哦。不小心砍那么尖，做小生意怎么过日子？哎呦，不知道是谁呢哈、哦，说宁愿睡路边，也不愿意回家。啊，这不才三更啊你，你怎么站在这里、啊？我是因为回家是因为跟早餐店近啊，我又不像那个人，动到丢丢丢就不做了。哪个人？那个人呢、啊？哪个人丢丢丢啦？哪个人啦、啊？那个人呢、啊？你太过分了！你讲话用词小心一点。我跟你讲，什么叫丢丢丢？我请问你，那个早餐店谁跟你一起做起来？还不是我，我帮你一起做起来的呢。哦，你以为你自己一个人可以做1000多份的早餐？你可以做吗？你告诉我，你可以吗？对，不是，我不是照做。你一个人做吗？两个还三个？脸不红气不喘，哼！我不知道你这么了不起。宝贝，看，妈买你最喜欢的三分钟啊。高家凯嘞，楼上。高家凯，来。我姑啊，跟你讲，宣布一件事。我要辞职，明天开始早餐店我不去了。我们去玩3天，疯就疯够了，你到现在还不醒哦？谁不醒？我没有比现在更清醒的，我醒得很，我到现在才知道你有多了不起。好啊，你最了不起啊，你自己做就好了。我不去就不要去，我也不要去，大家都不要做。要做就不要做啊！我是没有在开玩笑的，我跟你讲。你笑个屁！对了，妈，我是你。高家凯。嗯。我讲了半天，你有没有听懂？有啦有啦。我早餐店不管了，我不去了。哦，所以我明天也不用起来了哦。对。哦，好。哦，我早知道这样，我早点去旅行就好。哦。啊，妈，时间到了，还不起来？真的不开是不是？起来呀！到底要不要按掉啦？爸，高家凯，闯房间了、啊！我怎么叫他们啊？人就醒了，闹钟一直响，叫怎么睡、啊？你看他们两个，人就已经醒了，起来了，爸妈，爸妈起来了！别闹，我真的不开了。妈，你卖 gay 哦，你刚才偷动，你看他们就起来了。哦，爸，中午进去叫他们，快点！我不要你爬了，我不敢啊，我爬的人被干掉。你要上班的，你去叫啦！那你每次都打我机器，你爬啦！我帮你看啊，我帮你看、啊。不要了，你爬，你帮我爬了，你干嘛、啊？那就不要爬，都不要爬。好，那不要，那都不要开，那倒啊！早餐店爆米要烂的。好啊，爆米要烂了。